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题。他说哦，西塔等于几度？10度。求 cos 西塔加 cos 2西塔加 cos 3西塔加上 cos 18西塔怎么算？老师先把西塔用10度带进来行不行？带下去变几度 ？cos 10度加 cos 20度加 cos 30，一直加到 cos 180度，这样行不行？老师这里怎么算？很多同学给我直接提出 cos， 提出 cos 的时候把10度加20加30日加180，这样算好不好？可不可以这样算？不能这样算哦，怎么可以提出 cos？照你这样子 cos 10度加20度，对吧？提出来变 cos 30度哦，可以这样算吗？不行嘛。老师这怎么算？你去观察一下，当角度从 cos 10度加 cos 20度加 cos 30度加到 cos 180度的时候，角度从10度开始加到180度，可见老师想请问一下，这些角度很少过几个象限？2个象限，对吧？所以这个角度很少过第一象限和第二象限，行不行？所以说我是这时候按照象限来区隔，好不好？来，首先 cos 10度加上 cos 10度加上 cos 30度加上 cos 40、50、60、70加到 cos 80度，这些角度全部都在第一象限。好，我把 cos 90度先提出来，之后从 cos 100度开始，100度之后110、120、130、140、150、160、170，这些角度通通都在第一象限、第二象限。好，提出最后一个 cos 180。老师，你这样写有什么意思？来，你观察一下，10、20、30到80，他们都在第一象限，没有争议性。但问题来了，从100度到170度，是不是都在第二象限？这些角度可不可以画略角？可以哈。170度画略角怎么画？它可以改成180减10度 cos 10度，但是因为它在第二象限 cos 什么号？负号，所以它写成负的 cos 10度。所以 cos 160度，它可以180减20，对吧？哈，第二象限 cos 什么号？负号，所以负的 cos 20度。同理，150度180减30，对吧？负的 cos 30度。100度 180减80，负的 cos 80度，对吧？所以画完锐角的时候，你可以发现到一个现象，什么现象？第一象限都是什么号？正号。第二象限画完锐角时都是什么号？负号。老师想请问一下，这一正一负可不可以消掉？可以。这一正一负可不可以消掉？可以。这一正一负可不可以消掉？可以。一直消到这里来，行不行？所以你看，第一象限、第二象限全部都消掉，行不行？所以说我只要算这2个数就好了。其中 cos 90度是几？0。cos 180度是几？-1。所以说这两加起来，告诉我最终答案剩下几？-1，数出来了，可不可以？可以哈，麻烦你把这里整理一下 ，OK。